从未见过如此牛逼的钓鱼方式。渔民手握一根鱼叉，来来回回的不停回收大鱼，看起来是既过瘾又解压。这样的方式是因为水下有一根长10米的鱼线，每隔10厘米上面就挂有鱼钩，只要出海的时候上面挂有大鱼，就只需钩鱼即可。通常库里拉哥几个会平分抓到大鱼的数量。想要获得如此回报，只需几人在周末租上一艘大型轮船，然后兄弟们各司其职，就能获得想要得到的回报。在此之后，弟兄们会对钱好好的饱餐一顿，或者将其他多余的鱼肉流通市场，以1斤500克的高价出售。有时也会出现鱼钩空钩的情况，不过这里的鱼资源非常丰富，一般很少出现空钩。库里拉干活干累的话，也会喊上同伴替换他，自己则坐那歇一会。只要手握一把鱼叉，他们中的任何人都能精准地插向大鱼，其中有的大鱼3、5斤，有的1、2斤。不过总体来说都是一笔不赔本的买卖。库里拉赚得多了，也会用零用钱给老婆买珠宝首饰，是一枚妥妥的爱妻狂魔。